挑战订车三件价，预备 ，Go！ 自己算，先数一百，自己比一哦。慢慢订，慢慢。现在是订车挑战三千下，要慢慢订，然后动作要标准，屁股不要浮起来，屁股坐在坐垫上，屁股坐在坐垫上。呼吸困难，那个口罩给我。你的口罩，你也是戴口罩。要他要跟我讲哦，我会递面子给你们。高腰，蔡雪乐，你的动作一直跑掉，你的动作都不标准。这一次是纪录片哦，会完整呈现哦，大家看到会看到我在骂，会听到我在骂。蔡雪乐，我说屁股不能扶起来，屁股是粘在坐垫上面的。现在是在调整你的动作，要让你的动作达到最标准。1200多下，两年前了，后来被小朋友打断了。不要再讲这个话了。不要再讲这个话了。哇，你一百多大声啊！签下大概23分钟吧，差不多。哦哟，好累，而且两百。
保持在自己的格子哦，你们现在队形已经乱掉了哦。不要爆冲，不要爆冲，一个动作，一拍两拍，慢慢做。才学了，我说现在要要求动作标准，你不要给我偷鸡摸狗，那是偷鸡摸狗的。对，就是这样，一下两下，慢慢做，这样才会调整你的动作。两只脚的力气要平均啊，不然你现在，蔡乐乐是反边嘛，你是左脚。超过四圈。四圈半，因为我左。四圈半都没掉车吗？等。哎，好，再来，你再来，我看。换别只那最好的，因为你定单一边，单一边你我们惯用脚是右边，右脚会酸，所以你一定要坐着。啊，蔡学乐还可以换边。加油！
圈。够够，再来再来再来。四三圈。吊车。怎么这么快？才十四分钟，你能拢一千啊？千多少？一千四，比一千四，一千四，我好像在拍卖。来了，来了，那一千四的。
四的举手。瑞恩一千四，还有没有？没有。老袁一千四，再一千四，来。一千六。一千六，好。乐乐一千六，加油加油。前的举手，那就超过。一二三四四个，老袁有没有两千？应该超过。啊，你根本没在算。啊，继续加油。
跟在你旁边哦，就一起哦。其实瑞恩已经挑战失败，你知道，因为他有给他骑定车，挑战定车不能骑，不能前进也不能后退。没有，我换脚。换脚。换脚的时候挺多的。他也是啊，他也换脚。他帮你怎么换？现在第一阶段先没有那么严格，如果你们挑战成功，就第二个阶段不能换脚，不能换脚。啊，没有了，没那么严格了，不要给我骑就好了。如果是因为换脚，那是 OK 的，加油。大号一圈哦，这是第二圈，加油，浩浩，加油！动作标准，确实，瑞恩动作跑掉，不要加快速度，确实的做。蔡学乐，你现在已经是高级选手，你要对你的动作要达到百分之百，要求百分之百。要很确实，很标准。浩浩两圈，大家说这两圈两圈，第三圈加油，第三圈加油 ，Go Go Go Go！ 加油加油！三千了，接下来下一位是谁？加油！两千九百，有没有给人家偷加？有没有灌水啊？什么叫灌水？明明踩一下，你算两下，算三下，没啥的哟。
离2900了，加油加油加油，很好。我们下一次来挑战那个单脚3000下。啊，品仪还不会单脚，单脚定撑可以吗？发练吗？单脚你就不能换脚了。没有单脚1000就好了，单脚很酸很累，因为只有一只脚。啊？500，不要推。单脚500很简单呐、啊，至少要1000。来，有没有快3000了？快3000了，有没有人？3000了，还有嘞？3000了。啊，咱也3000了，平一也3000了。车子摆放整齐，啊，志远也3000了，来，集合，集合。第三，快点，第三。